愿深罪之见爱又其深，赐予戒律的慈爱。愿无尽之见爱又其深，赐予救世的理想。愿无暇之仁爱又其深，赐予真我的回归。我们于此赞颂始源之律者的诞生。接下来就轮到牙医闪亮登场了。今天的女主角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就把这片舞台交给你了。